下载免费的图片档，你在制作简报的时候其实要找相关的图片哦，你不要放那些不太重要的，你在介绍蝴蝶放的可爱的那个 Hello Kitty 是没有道理的， OK 吗？假设我介绍主题的时候需要介绍我曾经拍摄的照片啊，我们打个比方，在 Pixabay 这个地方可以下载免费的图片，那这里有很多图片哦，XMAS 跟圣诞节相关的，他找到多少张？23136张呢，跟圣诞节相关的图片，哇，这个都，那下载的时候不要下载小图哦，要下载大图哦。老师你在说什么？譬如说这个哦，这小女孩刚好直立的，这张不要，要点起来，还要再怎样？从这里下载。那给 PowerPoint 的下载的时候，跟你报告一下，你不用下载这些，这个就够大了。给 PowerPoint 使用的这个就够大了，哦，这个才302K， 如果下载是2.1 Mega， 啊，点下载。哎，我点错了吗？哦，下载了，对不对？下载就要下载去，我们把它加进来哦。啊，那圣诞节图片还有呢，还有别的，我们来看一下。我还有横的，我希望圣诞节的话，来这个看起来好可爱的图，这个，来，免费下载，这比例完全不同哦。点这个1280，这个就够大了。我下载3张、4张好了，再回上页来。啊。我在介绍圣诞节主题或是相关的，那我再来点哦，这个下雪的地方，这图也很漂亮。好，来三张就好了啊，点这里。好，来我在简报加进去，我们来看一下你怎么样控制那个大小一样呢？大小一样，啊，位置一样。来，我们回到简报来，我再加下页哦。啊，个人拍摄作品，点新标题的时候呢，第一个打标题，对不对？人作品。这是我拍摄的照片，那这里加一张，这里加一张，就两张，其实可以更多张了。来，先加第一张吧，在我的下载区，这是横的，第一张很重要。老师，我要加边框，我要加阴影的，看起来比较层次感啊。加边框，框线就在这里，不过这个加边框可能比较不是那么明显，为什么？因为它背景是深色，所以那这加白框，这里旁边也不清楚，不过我还是加了。我想到其他的，要加边框，加边框的时候是加。2.25 好了，还是有点 feel 啦。那要加阴影哦，第一个很重要哦，我要希望阴影可以表现层次感，阴影在右下方、左下方，老师阴影看不清楚呢，看不清楚先加了再说，加了再进来这边做修改，修改到哪里改？阴影的地方，在这里做修改，在这里点起来哦。为什么不够清楚？不够大啦，距离再多一点点，你就看到阴影了吧？哦，这是要自己改的。那第一个很重要啊，做完第一个以后做什么呢？因为等一下要给第二个用，对啊，按着 Ctrl 键拖曳，第二个一定跟它效果一样啊。啊，点着它按右键再来换图，这样会比较节省时间。通常我们都这样做，第二个也是横的比较好。我换一个比较亮的图好了，我再下载一个比较亮。哎，我刚被我关闭了吗 ？Pixabay 在这里，来亮一点的图跟暗一点的图其实是不同的 feel。我现在选比较亮的。好了，就这张就好了，我不要再花太多时间。好，下载一下，再跟你讲一遍，不用下载到那么大，1280。再回到 PowerPoint 来看，啊，等他一下，有的话下载就好 ，VG2141 这种。然后再回到 PowerPoint 来，我要做了，来按右键再改一下背景，这张下来了，来放大一下来播吧，这个投影片播放，有硬感，比较层次感一些些，大小一点。老师，我要。放六张图呢，哦，六张图那就不，第一个很重要啊，六张图你就先调一下，看看六张图，第一张按着 Ctrl 键先拉拉看看嘛，第二张按着 Ctrl 先拉看，欸，好像图可以再大一点呢，你看到吗？哦，那就不要咯，我现在还在量大小呢，再大一点点，二按着 Ctrl 键压着不放，拖一它，间距这样。哦，这样放六张下来点，有没有位置够？够了，好了，够了就可以了。做什么？砍错键拖曳。你有没有看到右边的红色的虚线？它在帮你做对齐，你看见吗？对啊，高度左右高度，这样就所以第一个调完以后呢，再拉下来，有六张图，接下来要做什么事情？点它，你会啦。变更图片，我这样可以控制我六张图进来大小是一样的，效果才会好看。所以第一张图就变得很重要。如果你每张图调完再加印再设那些都浪费你的时间，
所以第一张图设完的时候，你先想清楚第一张图你希望是什么样效果，要不要加印，要不要加这个，先想好来。做完以后呢，调完大小摆摆看 OK， 那播放的时候，老师这边有这个虚线，这是设计的框，你没有加东西，在播放的时候它不会出来 OK 吗？哦，这样就做完了。来，各位可以试一下看看。